接下来介绍这一个章节是机械结合的凸轮。好，那它的结合的那个方式的话，好，跟相切的原理差不多。好，前面的话，标准结合的互为相切的喷化机组有介绍过了，也就是这个相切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相切的话，好，是怎么子的来做的？好，我们切换至模型组态的练习。好，把它给移开来。好，前面那个章节的话是互为相切。好，如果说选择好，按右键，好，它只能够选择一个的面而已。好，比如说选择这顶点，它没办法去选择点。好，它只能够选择线或者是面。好，然后它的面只能够选择一个，它不能够选择互为相切。好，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选择进阶的结合凸轮。好，凸轮的虫洞键当然是我们选择这个的端点。先离开，再重新的进入凸轮。啊，先要切换到这边来。好，虫洞键，那这边的话，它可以选择很多个面，选择相切面。好了之后按滑鼠右键，好，确认一下。所以它和标准结合不同的地方是，它互为相切的话，它不能够选一个端点，那这个面的话不能够沿这个的面互为相切，也就是说它只能够选择一个面。好，然而这个凸轮的话，它可以选择很多个面。好，介绍完毕。